嗯，吴岩，你在哪兒、啊？怎么还不回来啊？嗯，我回来看看成瑛，今晚就住这儿了。好吧，挂了。 我不需要，红颜，我不需要他有怎样的家庭。如果他们家有钱有势，咱们家从不高攀这样的门槛。 了，为什么跟小罗姐打听我的事？嗯，我不告诉你，自然有我的原因。你如果这么想知道，为什么不直接来问我？嗯、五爷。 对不起，是我太自私了。以后不许这么晚回家、啊。明天我就带你去见家人。我我不要。你之前。 为什么要瞒着我？啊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家里是那样的背景？背景有那么重要吗？重点是你瞒着我，好不好？我明明问过你六岁之后是怎么样的呀。所以我不是明天带你去见他们吗？苏念庆，你不要总是这么霸道，总是说风就是雨的。跟别人打听的是你，说不想去的是你。 说我霸道的还是你，五爷、嗯 你瞒着我好不好？我明明问过你六岁之后是怎么样的，你不要总是这么霸道，总是说风就是雨的。其实吧，他知道也没什么，不如你主动跟他讲一下。讲什么？想因为我残疾被亲生父亲抛弃吗？想因为我妈妈死了，父亲结了三次婚，现在的妻子。 是我曾经的朋友吗？